昨天去那个 Lidl 超市逛了，发现还有这种棚，拿回来种草莓吧。我这个土是那个原土加上堆肥土，然后的底肥呢就下一点鸡粉，把它搅拌一下。这个草莓呢，我不想种在地上，因为地上太多鼻涕虫，什么东西七七八八的。然后我就把它种盆栽吧，然后发现这个盆很好啊，非常适合种草莓，我就把它买回来了。这草莓以前小盆栽的，那挪过来有的是地上的，然后我就把它全部种在这个盆里面，它把它摞起来，它设计的就是这个高架棚，这样呢，草莓长出来也不会粘到泥土那边去吧，反正2年换一次盆，这个应该也够了吧？试种一下，这个盆是4个，可以种12棵。那正常来说，如果草莓我买2打回来就已经够了，但是它只剩下这4个了，先种，明年再说。看看效果，它这个是种土豆的，这里种了2个品种，然后有一个品种是大的，我还有一个品种巨大的草莓，买的那个苗是那个种子苗，哎，那个不靠谱的，上次上网买的。这个种完以后一定要浇透水，我一般是浇2次，第一次让它渗下去，然后第二次再浇一下。这个种植盆下面很多那个漏水孔，根本不怕泡水。但是如果你那边太热的话，土里面要适当多加一点吸水的东西，因为太透水性太好了，它不会泡，但是干了容易快。但是这也没什么大问题，因为它全部摞起来了，中间把土垫高一点点压下去，它相当于一个整体的桶。这个摞起来的，它下面有3个卡扣的，直接扣起来。我觉得这个不光是种草莓、种花什么东西都挺好看的，你摆在花园里面呢，也是一种风景线。我呢，这个是英国的种植笔记，我种的什么东西呢？就是做什么事情，遥控的话就把它换到这边来。如果你觉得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你就点赞、关注、分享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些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